枝桠都落了盛夏，我对着蝉认真说话，再对你牵挂。晚风轻敲着海沙浪，对旗帜无暇，我看着等在闭上爱，让你放不下。这风景如画，伸手为你而沙哑，用手中留下轻描着你的脸颊，也等于说好的未来绝不会重话，许过的承诺我就不会再去拿，因为我爱你呀。没错，这就是杰威尔的第一位小师妹 Cindy， 来，好，大家掌声鼓励一下。那 Cindy 呢，其实在这个公司里面呢，就是担任词曲创作人。那他本身是就是自己会弹琴的，然后还有小提琴嘛。然后我也看过他的那个在网络上面看过他的钢琴演奏，真的也是蛮厉害的，跟这个宇豪我觉得不相上下。宇豪也是学音乐的，但是女生可以弹到这样的速度，那真的是很酷，会很惊人，跟他这个当歌手的完全是两回事。你们刚刚应该有侧拍到他在那边弹琴的画面吧，那是我还没有来的时候，但是我可以想象那种感觉应该是大家旁边这女生怎么那么厉害哦。而且这种是要会写歌，这是很重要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的很多人的写歌，他可能他的这个风格都会往往都会还有很多别人的影子啊，或什么的。那他写歌是蛮有自己的特色啊，快歌跟慢歌其实我都听过了，因为身为杰威尔的员工，我们要好好的去听一下他的歌曲。因为他伸手为你而沙哑，用手中留下轻描着大家好，我是 Cindy 袁永宁。今天是我第一次拍 MV， 然后你可以看这个场景真的很美。我第一次进来的时候，我自己都吓到了，因为师傅画的只画一天的时间就画这个场景，然后我觉得很符合这首歌的感觉。第一次拍 MV， 当然有点紧张啦，前天晚上都睡不着觉，因为想说今天要表现好一点。最兴奋的一件事情呢是，周杰伦有从美国飞回来，然后跟我一起拍这部 MV， 然后对我来讲，他真的是像一个师兄啊，他对我就像一个小妹妹的照顾。然后这首歌我们一起合唱，所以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然后对我来讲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有一个很大的成就感，因为第一次可以跟巨星合作，然后他又是唱我自己写的歌，所以真的很感谢他。